1分钟教你清理冰箱。第一步，扔过期的，扔变质的，扔难撕的，扔不止浪费。第二步，拆先断电，卸隔板，结霜就用热风吹。第三步，擦湿抹布蘸洗洁精，隔板全都擦干净。密封条难清洁，湿巾包卡，刮缝隙，绝了！部件晾干，拼回原样。放卷手指，清除异味。这老些好东西都给我扔了。阿姨，冰箱不清，费电。是真的，什么都装只会增加我的工作量。过期变质的食物有大量细菌，不仅会污染别的食物，还会产生含氮含硫的气体。常用冷藏区一热一清，剩菜剩饭放上面，蔬菜鲜肉放下面，常吃的放中间。斜眼，鸡蛋饮料调味品都来门上挤一挤，大家截图保存。记得点点小爱心，